如果阁下对电动工具不感兴趣，那电子产品鄙人也是略懂一二。不行，这埋，换个地方。搁这儿干。这得从这儿撬啊。不是啥技术活，加个硬盘，加个内存。硬盘位。这包装跟闹着玩似的。好，这就完事。现代人工业环境人。搞定，开机看看。好，硬盘搞定。好，内存也加进来了。OK， 这就完事。虽然会的不多，但都会点。苍狼，没反应。哎呦我去！先干净干净吧。都是灰，看窗没事儿。开关也好的，线，又是线。完事儿，15，一把电锤。我操，行，2杆。哎呀，铁根折的，那必须干净。搞定，20，看看你。哦呦，查作业啊，哪儿坏了？这咋烧这样吧？钉子还能对付对付。老妹儿，拿个100杠一转子啊！拜拜。熄火，50。哎，这个是漏油啊，老麻烦了。从这帽底下漏油，就是这儿的垫坏了；从钻头根这儿漏油，就是这儿的垫坏了。都换了吧。新垫别忘了上油。哎，终于完事了，但是下班，不看到最后的永远不知道这瓶可乐明天就变成新的了。拜拜。你以为那甩脂神器里边是啥构造啊？跟这粘砖的一个原理。嗯，这里边嗡嗡响，拆。这电机转不动了啊！这轴承坏了。这就只能换了，这儿还破了啊！放一边，不放，少放说了，把粉丝先吃啊！这胶水这味儿太臭了。
这必是哥俩好那玩意儿。哎呦我去！哎，我给他降温干啥呀？哥们儿，我拿2119电机。试试呗。这玩意儿跟那万力球意思好像差不多。整点哥俩好，涂抹均匀。看看效果。哎呦！哎呦，麻酥酥，80。给我这小勺脱个膜，脱膜也挺爽，这玩意儿挺解压。不知道啥块的，听过？行，收成。掉叉了，1007。嗯，哎呀妈，灯开汗了，你等我干完活的啊。碎了，老妹儿608。好嘞，40块钱，这回轮到你了。呀，不行啊，被我相机打坏了。焊条太长了，不在这儿。我看你还起不起幺蛾子了？起不起？机器没事就换链条是吧？链条多少钱呢？下雨喽，下雨喽！啊，这就完事。多少钱说？30。别过来一个啊！这咋说不赚了啊？线折了，把头没掉啊！啊，根儿折了。好嘞，还要啥钱？这个我想整一个呗，录像、拍视频，拍完剪，剪完发，发完就火。好嘞，哎，慢点说。放局，放锯片。好嘞，10块。好嘞，哎，不转。线断了，多剪点再量量。还是有断点，从这儿还不行。哎，这儿断了，换个新的吧。好嘞，5块，给我这老伙计清个灰。哎呦我天，好像快2年了吧，都没干净过。先开盖，全下来了。我说最近噪音这么大呀？哎呦，这还行，一会儿刷刷就可以了。然后是风扇，拆风扇，这螺丝有长有短啊，别弄混了。哎，我靠！啊，吓死我了！这2个中长短。哎呀，哎呦！自己搁家弄，戴点口罩啊，这玩意儿灰老大了。行，这也差不多了，我得把这面也打开。吹。这儿也吹吹吧。OK， 行了，这说实话，
用了1个月的美女一手机，没毛病吧？然后，我靠，别忘了啊，这2个是中号的，这个是长，这个是短。哎，我就不喝。装这盖的时候，这卡扣的位置一定别弄错了。那你看我就他妈弄错了。哎呀，对，好，卡进去，大力，哎呀，才能出奇迹嘛。好，然后是光驱，先把这2个角对进去，然后一摁 ，OK， 最后一步勾进去，起火了，这膜撕了吧。哎呦我操！撕完再装吧。哎呦，这回撕的摁着点了。哎，你别说，这背胶真挺粘。哎呦我操！哎呀，给你们看看实力。这能修不？都是对的，我也不知道啥毛病，这个还是手打。要求打手，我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哎呦，哎呦，死棉变活棉，这玩意儿结构够简单的了，应该也就轴承坏了，好像差不多。这天是又要下雨啊！走。对，这小号玩意儿都跟你学的。放屁！现在不充电了还是咋了？充上电顶几分钟就直接就着了。20会儿没事啊，没事，电池没事。那个还是你断的问题。这是吧？这个是大锯，你看这字像锯吗？苦锯的那个锯。开关还打呀都是啊？不是开关，不是控制这电机的事，电机短路了，修不修没啥意思。这个没啥意思。再给你看看这个。上厕所，然后就用。水子其实还行，放着吧，把握点。之前师傅放挺长时间没用了，这玩意儿你用没事儿，一放就完。
啊，就一个花戒，60多块钱。哎，完事儿。哎，好嘞，慢走啊。漏气是吧？啊，平级漏，平级漏不是他的事儿。没事的，5块。你要是开机漏的话，就得换它了；平机漏的话，不是他的病。好嘞，哎，慢走啊。啊，后半段没有，这开关坏了，摁重了就不行。这个。好嘞，20，一会儿2把枪，枪针，这个有点漏气了。哎呀，枪针都干完了。啊，完事儿一个，10块。这枪自己拆了的吧？工人拆就把配件全整丢了。好了，打火机吧，这玩意儿啊，这玩意儿整不了，老弟。不是没坏，新买的，想配块电池。电池也没整过，我给你看看吧。搁哪块呢？电池这个？这里边。啊，这块拧是吧？对。你这电池咋坏了啊？等备一会儿。你别说，这淘浪还真差不多。我给你试试吧，这玩意儿不一定能整了。这玩意儿都不知道能不能行啊？绝缘尽量做好。再给你包一层，行，基本完成了。再来个大一号的，安全第一呀！也就这样了，我这热缩膜有点大，使劲啊！行，好使。那船呢，老弟？啊，这玩意儿就插上隔离就行是吧？对。这玩意儿开关是吧？对。哎，不走啊？这个。啊，这都干啥的？哎呦操！好了，这就完事儿。多少钱？给50得了。来，哎，等会儿。啊，晒一点。走吧。哎，好嘞，慢点啊。咋个不好使法？这磨大了，这个钻头搁不住了啊。对。哎呦我这攒多长时间呢？这是。太久了。行，那我一会儿给你看看，我给回微信。哎呦我去，这家干一下子，珠子都没一个，这油都干成这形了。哎呀，我操！粉丝先吃。好嘞，10块钱。走吧。哎，过来个啊！这不扯呢吗？完了，老妹儿得干死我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从哪儿开始啊？一个一个来。齿轮放一边，不转放一边，密封圈放一边，不通电放一边，螺丝都没了，
放一边，回旋圈放一边，冲水卡死放一边，没毛病，这个放一边，也没毛病，放一边。哎呦，这个锁不行了，咱崩我身上了。太崩眼睛了，我得戴眼镜。那你不给粉丝戴呀？啊，没事，它结实。哎呦！哎，完事儿，这4个没有钱，报金币了啊，20、10块、25、20、15，打电话拉走。哎，好像就卡会。卡子不行了是吧？哎呀，操！老妹儿啊，给我拿机轮夹头。好嘞，15。赚不要了，慢点啊。